大家好，我是小卢。今天天气不错啊，也没有直播。今天跟我媳妇上我们附近一个山脉，比较有名的啊，去爬山去。离我们这儿不算太远，大概能有50公里。出发。快要到了，现在已经接近鸳鸯峰了。到石河了。现在是石河林场，鸳鸯峰接待中心到站。这都是来游玩的。小刘还当个摄影师。照个立板呢？立起来照一个。完了吧？看着外面开了1个多小时的车啊，我们到达了鸳鸯峰。多照两张呗。给你来个特写来。给我拍一个那个梦前那个呗。这大山里非常凉快啊，跟我嫂子还有老婆我们一起来玩一玩。这里离我家是最近的景区了啊，一共是50公里就可以到了这里。我们还得继续往上走，还没到峰顶。到达了罗勒密山啊，鸳鸯峰。买了3张票啊，50块钱一张，一共花了150。蒙面大侠。哎呀！到站了啊！往上登吧。走到山顶。那你寻思呢？那怎么？50块钱让你就这么白花了？你不得让你累累，花钱了。往上上吧。这陡啥呀？你这泰山那老陡了，这么陡啊！哎呦，走到这里我就不想去了。这点小山坡，对我来说就是毛毛雨，还给他们累够呛。这还有个大佛像，佛头瞅山呢。慢点啊！那可不行，掉去哪了？往上上啊！完了，扶住一个。哎呀，心跳砰砰的。你不心脏老好了吗？哎呀，多少天不锻炼了，受不了了。上吧，最后一道关啊，应该是就到顶了。干嘛早水啊？太高了，太高了。这个是最陡的了。这个上去完事儿了。没事，没人拿。一瞬间，人生发现短暂。好。好吧。到这个桥了啊，一会儿从这个桥穿过去。悬空状态啊。快走吧。太惊险。没关系，你胆子还行，一会儿熟悉熟悉就好了。看看大山的风景。怎么晃呢？这玩意儿。咋的？快点，我要领你。哎呀！你别瞅。没事儿。哎呀，不行。迈过来就好了。你都是吓那样。那白的是房子还是那个啥呀？还是那个啊房子？应该是房子。那么些房子，咱去看看那个大瀑布行？好，行。那个瀑布是一个像水帘洞似的，可大了。看瀑布去啊！我们下山了啊，到山顶了。哎呀，好累啊！下山比上山还累。看看这小河多清，非常清澈，这都山泉水。
上面就是原始森林了。咱们现在是上叠水瀑布，走了4里多地，就为了看这个瀑布。在这站着非常凉快啊，有点冷啊。这都是上面的山泉水，哗哗的，说话有点听不清。在我印象里，我们附近没有瀑布，这也算是其中一个吧。景色非常漂亮吗？跳下去吧。这红毛漆、白灵芝，白灵芝的吗？还有这些珊瑚。在我家这附近的大森林里游玩一天。我们这回该往家走了，现在是快1点。好，我是小卢，每天大家了解东北的现实生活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